是洪刚，今天要进行的是要命危机。咳嗽啊，是那个医生最怕处理的一种呼吸道的疾病。为什么？因为第一个很难治疗，第二个它可能是其他严重的疾病的征兆。到底什么征兆呢？待会告诉你。先介绍3位医药专家。再来就是这个终于有驾照的蛮医。接下来这个要单推大家一下啊，这个晋升为歌手的王思佳，最近专辑了，帅唱歌，帅哦，哎呦，他电影啊，是，这个主打歌叫做888，你那个8了888，由于是电音，我们就没有办法在那边为您演唱，很累，所以我还在旁边定，好吧，你会有玩回让你电击的感觉，哎，希望这样，好，谢谢。接下来这位陈志远，大家好，马上进行要命调查时间。今天的要命重症公布之前呢，进行这个调查。电机朋友不妨也可以加入我们，仔细听这2个问题。你最近曾经干咳过吗？有的请举手。这个一定有啊，是没有干咳就是干咳也是这样。好 ，Q2。你有半夜喘不过气的经验吗？通常会啊。哎，生气不算哦。气到半夜喘不过气。3、4点的时候很痛。3、4点的时候，那是卡到晕哦。好，如果你刚刚有这2个症状的话呢，马上来看看我们的要命微电影。这个你可能是会在我们微电影里面其中的一位哦，来一起看。老板，哎，我要2箱硬水梨，帮我搬到车上好不好？好，没问题，马上帮你处理。客人一次买了这么多水果，说什么也要快速处理才能满足顾客的需求，但是。他突然咳了起来，那是一种无力的干咳。奇怪，是感冒了吗？过年前生意正忙，就算是生病，阿发也抽不出时间去看医生。于是他就自己买成药吃，没多久咳嗽的症状也减缓了。明天就要过年了。阿发趁下班时间赶快打扫自己家里，但是他的身体又出现异状。阿发又咳嗽了，但是这次不太一样，还伴随过去不曾有的喘气。3个月过去，潜伏的恶魔终于要伸出魔掌。阿发结束水果店的工作，拖着疲惫的身躯，准备上床睡觉。不知道为什么，他的呼吸非常困难。奇怪，胸口怎么动了？找一天去找医生看看好了。咳嗽也没好，身体又没力气，阿发到这个时刻还要去看医生，再为时已晚。爸，刚才有人骑车撞到我们的货车了，要不要去看一下？怎么这样子？听到状况，阿发慌慌张张跑出来巡视。阿发突然一阵猛烈的咳嗽，像是要把5脏6腑都咳出来了。阿发
发咳嗽一直停不下来，这一次还带着痰，甚至不能呼吸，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诊断：二尖瓣闭锁不全。二尖瓣闭锁不全，是因为位在心脏里的二尖瓣，因为高血压的原因无法正常运作的疾病。此病会造成血液的逆流，让心脏衰竭，最坏的情况甚至会导致死亡。但是为何阿发明明是心脏病，却出现咳嗽的症状呢？其实有很多事情啊，就是说，我们节目也介绍过，就是很多症状不是你想象那样，可能咳嗽你永远不会想到心脏，对不对？那这个长期的咳嗽会跟心脏疾病有一个牵连，是怎么回事？张华的对，其实那个咳嗽跟心脏之间，这心肺的关系，他们两个是息息相关的。那影片中当中提到的这个真慢豹闭锁不全，这个其实我们比较熟悉的名称是二尖瓣闭锁不全。二尖瓣对，二尖瓣闭锁不全，其实在我们女生里面很多人都有。女生啊？对，很多女生。我们像一颗简单的心脏，其实大家知道它有两个心房心室啊，左右心房跟左右心室。那心房心室怎么分开呢？就靠我们这个二尖瓣跟三尖瓣，它就好像我们房间里面，它是靠我们这个房门去把它隔开来了。所以我们这里讲到了这个二尖瓣的部分，它这个房间等于说这个房间这扇门没做好，或许位置不对，或许做太大了，或许做太小了，这房门关不紧嘛。当我心脏收缩的时候，理应我左边心脏心室的血应该流到我身体各个地方去。这时候他怎么办呢？他房门没做好，他就心脏的血液就回流了。那我找到全身的血不够，对不对？所以别人心脏做一下功，我得做2下功。那长时间这样下来，我的心脏会不会累？会累，真的会累的，我会罢工，我会没力。这时候呢，他打出去就是打出去血液就越来越少。那打出去血液变少的状况之下，它聚集在心脏的血液就会变多，留在心房的血液也会变多。这时候你本来肺脏里面血管血应该回到我们的左心房的，这时候回不来了，塞车了。所以在这种状况之下的时候，我们肺脏里面血管的血液增多的时候，我们肺脏的压力就会升高了。我们讲的肺高压，这个压力升高的时候，我们肺脏里面的血管里面的水分就渗透到我们肾脏里面，肺脏里面来。渗透到我们肾脏里面来之后，我们肺部感受到这些水分痰液之后，我们就会想咳嗽。那算是肺积水？对，这是肺积水的一种。那这种要治疗是要开刀哦。对。如果说你的这个房门做的大小啊、size 啊、功能真的差太多，其实你是应该要开刀去矫正我们这个瓣膜的。那开心脏？开心脏是没错。真的有现在有的是做那个猪的瓣膜，有的是人工的瓣膜，现在的是手术都做的还蛮成功的。但是并不是大部分其实都不会进到这么严重，所以一般的女生检查出来它是没症状的，就是你心脏功能跟你表现出来的症状是不相关的。会进到咳嗽，其实它已经有所谓进入了我们说心脏衰竭的早期的症状会咳嗽，这不止这个二尖瓣的问题，你所有心脏的问题，如果说你没控制好，进入到衰竭的程度的时候，其实它出现早期症状都是咳嗽。而且咳嗽太用力，其实会伤害颈部的动脉。对，就很多啪爆炸。很多人一直以为刚开始咳嗽就以为2个字感冒。对，就是我先咳嗽可能是因为感冒引起。其实疑心给他底少，咳嗽原因很多。就一个妇人60岁，然后他就咳嗽咳了1个月，以为感冒，有点点小小的不舒服啦，鼻塞流鼻水已经好，但是还跑位就是咳嗽。可是他咳嗽都咳得很急，然后就咳，有一天就咳到整一个昏迷，因为他胸痛。脖子也痛，然后昏迷被送到医院去的时候，因为他咳嗽可能动作幅度太大，他那个颈动脉的我们后面有颈动脉嘛哈，颈动脉的那个血管剥离开来了，就因为真的很多人咳嗽咳到颈动脉剥离，也有人咳到腰椎受损，所以就或者是咳到那个
胸大肌撕裂伤的都有，所以在咳嗽的时候，尽可能这样就这样。办得到吗？对啊，然后你给我再咳，你再咳一次，我感冒。就你尽可能的，尤其你本身有三高问题的人，或者糖尿病啊、高血压、高血脂这些人，你平常的血管就是一个很脆弱的状况，对，就很容易有这样的一个。我说哎，干嘛这么多理何必？因为我有次就不是咳嗽，是打喷嚏，然后我也是很大力，在地上，然后我就后面是背是凉的，然后就卡到屋里。这个也会，这样也会影响啊，就太用力还是怎样？其实用力打喷嚏跟用力咳嗽，姿势不良都会造成一些。可是这没办法控制哎，你叫我说像康哥这样。可是好，我们打喷嚏，因为它是来的又急又猛，而且你知道常常咳到，你觉得你这个腹部这里面很痛哎，他咳到腹肌。马伊咳嗽咳出腹肌到底怎么办到的？广告后告诉你。长期干咳会引发恐怖病症，因为半夜就会起来干咳，而且那个咳是咳很长，咳很久，就咳到眼泪都会出来，会也有人咳到。对啊，是我那种裂开了。干咳，如果长期的话，有可能是非常致命的疾病，有可能是肺癌。觉得怪怪的去诊断的时候，大概有85%的人。对。他咳到腹肌。对，因为我得过那种白日咳，他3个月一直咳，然后每天咳。都说白日咳，好流行耶。因为白日咳小时候才听到的。因为很多原因。所以你是这样练出来的，6块。因为就真的有练开了，然后就整个瘦啦，因为肌肉都出来，然后就瘦了。真的有很多小朋友，尤其像在这个季节，他咳嗽很厉害的，可孩子不会讲，他会来看诊的时候，他说他肚子痛，对，他肚子痛，可是其实是他肺部在喘。而且我有一次还咳到吐，咳到吐。对，我不夸张，因为我那时候就是睡觉没办法好好的睡，就是你只要一觉稍微长一点，然后你就会半夜就会起来干咳，而且那个咳是咳很长，咳很久，就咳到眼泪都会出来这样。我有一次就咳，然后咳到不行，我就一阵子就突然间就觉得很想吐，我真的是吐了哎，会影响到，对，会咳到没有东西，也有人咳到肋骨断掉，对啊，是我。不是断掉，也有那种裂开，是真的有人断掉。好像一个老人家骨质比较疏松，然后他咳的时候一用力，他的整个横膈膜用力拉扯的结果，就整个肋骨就断掉。难想象。那要是长期干咳，还有什么可能的疾病的征兆是藏在里面？其实干咳如果长期的话，有可能是非常致命的疾病。哎呦，有可能是肺癌。而且肺癌被发现，就是等到觉得怪怪的去诊断的时候，大概有85%的人都已经是末期。对，然后通常这个情况的人存活率不超过1年，大部分的人能够存活超过5年的不到1%，所以其实它非常严重，而且因为它症状非常不明显，因为肺癌的症状基本上就是咳嗽，然后觉得人有可能会慢慢消瘦，所以蚂蚁讲的症状很可怕。最近有瘦吗？我看了，因为这有可能其实是30-40岁的人都有可能会罹患肺癌，然后尤其是因为最近，因为现在大部分的城市里面都是车辆污染非常严重啊，然后或者是说有抽烟啊，有抽烟习惯的人啊，肺癌的发生率是其他人的10倍到15倍。然后如果说你居住的城市空气污染非常严重的话，悬浮粒子每超过1%，肺癌几率是又提高14%。那肺结核？肺结核它是比较古老的疾病，那日本还有。台湾也有，台湾是日本的3倍。我叔叔就是有得肺结核啊。对，肺结核治得好吗？
现在的药物做的还不错，就是它现在的服药性不是像以前那个。肺结核很盛行的时候，卫生所会到你家监督你吃药，一次就是1把，对，一次就是1把。现在被隔离吗？要被隔离啊！对，开放性的才要被隔离。那如果说是痰没有感染性的，就不用被隔离。那通常治疗起之后就变成非传染性的，你就可以不用隔离了。曾经南部有一个医院，就某一个人得到，整个 station 的7个医生都得到。对，然后你如果有一个人开放性肺结核，你跟他坐飞机坐十几个小时，就几个人就得到，就他旁边的人。肺结核可以传染给15个人，对，平均来说。然后所以说有时候我们坐飞机，我看人家咳嗽就觉得你要不要戴口罩？对，一定要有公德心。这会当下得吗？还是说像我叔叔他就是有得肺结核，然后治疗好了，然后大概长期大概有10年左右，然后我爸爸就得了。这个病大概有5% 的人会刚开始就发病，然后剩下95%的人，因为结核菌它不是那么容易激起身体的免疫系统去对抗它，然后甚至我们身体会有一个就是会在它周边产生一个肉芽组织把它包起来，然后里面会有点坏死，但是它就它是在那里，比如说在肺部，然后比如说等了你10年20年，因为没有完全死哦，对，那等了10年20年身体变差哈，或者是说你可能这条命还蛮长的。对，他非常的认命，然后你看的时候真的被隔离呢，他是大概在那个隔离病房1个月，然后吃药，然后之后医生说你可以出院的时候，他才可以出。当然，还有一个就是一躺到床上就开始咳。对，其实刚刚私家的那个有躺在床上咳，我自己曾经在3、4年前发生过这样的状况，就是我只要一躺下去，没多久一直咳到我觉得怎么会这样子，好奇怪。对，然后可是我又觉得我不像气喘，因为我好像有东西喵喵这样就会好像快睡着就咳醒。后来当然第一个先去看耳鼻喉科，然后后来我的喉科医师还蛮有警觉性的，他就跟我讲说，你这样感觉起来应该是要看肠胃科。为什么？因为我是胃食道逆流造成的。我只要一平躺啊，因为胃食道逆流，那个胃酸就整个很烧到我的喉咙，我就没有办法，就一直咳，因为咳很长的一段时间，起来坐一坐，好像又好一点。然后继续睡，一躺下去又开始咳了。后来我根本不用吃止咳药，我吃个制酸剂，我就咳嗽就治好。吃一个一定搞定。总之还是看医生就对。对，没错。那张医师，那个咳的时间不一样，生的病也不同。那这边一个图先给大家做简单的参考。我们先讲夜晚咳好了，因为大家比较容易接触到的就是夜咳。那夜晚咳第一个就像那个佳丽姐讲的，第一个胃酸逆流。胃酸逆流来讲的话，第一个它也是长时间。那这样的人，譬如老超环呢，睡不好的那一种，他们也特别容易胃酸逆流，或者是说你特别发觉你今天有吃宵夜的状况，你就会特别咳嗽的。那长时间下，它有可能会连带有点沙哑的症状，然后连他的声带也会受损，然后在长时间他可能连白天也会咳，就造成了慢性咽喉炎。第二个就是这个鼻涕倒流，好像去看耳鼻喉科嘛，很多我们打开咽喉，他前面症都没有，你问他说你有没有鼻塞，他说没有。有没有打喷嚏啊？他也觉得说还好，给你打开咽喉就发现一道鼻涕挂在他的咽喉上，所以这个症状比较明显。他的夜晚咳，他是一躺下去就咳，通常是清理干净之后，他咳嗽就会缓解。那另外就是气喘，很多气喘的孩子啊，也都是会在半夜的时候咳醒。我刚才讲到的心脏病，心脏病它初期的症状，如果白天还没开始这样喘的时候，它可能也会在晚上，因为晚上你躺着的时候，你的心脏回流的血液会比较多，所以开始白天还没喘，它可能在夜间先夜咳的，心脏病也是有可能。是。然后另外就是呼吸道会很小很小，呼吸道会缩小，因为真的很难呼吸哈，对，会很不舒服。那干燥症是什么？太干了。干燥症的话，其实它跟慢性咽喉炎两者都是有关系的。那干燥症原因有很多，有的是因为免疫机转的问题，是攻击了我们一些唾液腺等等的，造成你的唾液腺的，不管是说你唾液腺功能不好，没有办法去分泌这样的口水，或者是你是唾液腺阻塞的，口水没有办法正常分泌的话，他就会常常觉得说
我喉咙有一个东西，他们最常跟你讲说我的痰卡在喉咙上咳不出来，我一直咳。有可是你会不会觉得说怎么会有一个东西粘在那边，或你清不出来呢？那个状况其实都是因为这种干燥的异物感。我们有时候会讲说隐球症哈，好像有一个看不见的球塞在我的咽喉里，要咳咳不出来，要吞。原来你们两个都是干妹妹。不要那么人身攻击。那不定时咳就比较恐怖。不定时咳比较可怕，因为不定时咳的话，代表你真正问题其实真的是出现在你的肺部，你的肺部是持续有一个病灶在的，所以你不管什么时间都会咳。那这边有些高血压的药物等等，有可能造成这些不定时的咳嗽，或者说异物塞住。你可在某次呛到之后开始持续的咳嗽，那可能因为我们之前帮孩子做内视镜，我们在他们的气管里面，我们夹出各式各样，包括小乐高啊，然后鸡骨头啊，然后花生豆啊，什么都有，就是异物呛入的，对，异物呛入的也会，然后再来就是像我们刚刚讲到的肺癌等等都有可能的。好，那在这个中医来讲啊，就是我们要讨论就是民间的秘方冰糖雪梨，还有是麦芽糖萝卜泥，这是治咳嗽的吗？冰糖雪梨其实就是水梨，然后炖冰糖这样。这我们家常常做，我经常做。可不要挖掉吗？可以不用挖掉，你就是整颗下去炖，然后吃旁边这样就好了。那这以后对咳嗽，尤其是干咳，而且是长期的干咳比较有效。然后像刚刚那个张医师，可不可以讲是润肺的？对，简单讲就是润肺。它像因为你干到不舒服，像刚刚张医师讲，你说有痰卡在那里，或者是说像主持人还是那种播音员，他们要一直讲话，还是当老师的，他们就可以吃这个保养喉咙。然后为什么有一阵子像我很常咳嗽跟声音不好的时候，我有吃那个梨膏，就也是像这样冰糖要加热之后才会有效，那梨只要加热过之后，因为就是水梨在我们中医来讲它是寒性的，然后其实会有到要咳嗽的人，其实通常身体也不是多热，那所以要炖过，把它寒性稍微去除掉之后，比较温和。然后还有另外一个就是麦芽糖泡那个白萝卜，萝卜也是寒性的，对不对？直接泡下去。就是萝卜先削成丝，然后麦芽糖淋上去，然后隔一阵子之后它会有点出汁，就是白萝卜的汁会出来，那可以只喝那个汤就好。不用吃对，可是因为白萝卜也不要吃，白萝卜可以不用吃，因为这时候会连皮一起削，然后纤维还蛮多，吃完其实很饱，喝汤就有效。这个有麦芽糖啊，对，然后。但是这个是对于喉咙有一点干热的人会更适合，因为白萝卜这个没有煮过，所以会更寒一点。然后像有一些人是喉咙刚开始在喉咙发炎疼痛的，也可以吃这个。对，但是这些呢，如果说你是昨天还是今天才开始干咳的人，不要吃这种东西，会咳得更严重。因为长期的人，这是长期干咳的，因为比如说今天才开始感冒的人，你有可能这时候只是想咳嗽而已，然后到明天变成感冒症状，那吃这个，因为基本上这个呢，水梨这个是偏凉而已，那这个是偏寒，吃下去会更严重。对，所以这已经受风寒了，还更严重。有过气喘的举手。我已经很好，长大之后就比较好，但是来台湾之后可能是又来了，湿气太多，然后温差还有空气又多，那个摩托车，然后还有灰尘，然后压力，就是压力，还有压力也是会有一些，然后就是前年排气的时候熬夜嘛，然后还有泡温泉的气，然后我不小心吸到那个硫磺之后就整个发烧，然后气喘的发作，然后就那一天开始每天气喘，对，很痛苦，对。那也有一些模特认为说是感冒，但是不是。对，就有一个网拍模特，很年轻，才20多岁哦。他一开始就是用咳嗽来表现，就一直咳嗽。然后后来去检查完之后，发现他的那个支气管的那个收缩只剩下60%的功能，就是他那个尖峰流速器只剩下60%功能，也就是他气喘。他想说，我不是咳嗽吗？不过他小时候曾经是气喘儿，他长大就好了。
可他又到了这个20多的时候又开始气喘，后来他就说，因为他做 model 啊，一直要换穿衣服，那他会接触到很多新的衣服跟纤维，对，那个最容易。对你其实很多的新的衣服，它上面加了莫名其妙的东西，你也不知道，就诱发他气喘，又再度发作。可他前面那1个月2个月，他都误以为他自己感冒。好，刚刚那个医师讲的那叶咳的事情，我就曾经遇到一个小儿科医师，他又跟我埋怨，他说有那个小朋友的叶咳，其实就是气喘的表现。然后常常那个新手妈妈就觉得说，哎呀，小朋友怎么晚上咳成那样子，咳到脸红脖子粗，就带去给小儿科医师看啊。小儿科医师就跟他讲说，你应该是气喘。妈妈就会说，那不可能，他是感冒，他不是气喘。你医生讲，妈妈，你又不是医生。所以很多人对这个反应他不能接受的。对，因为像我弟弟他就是气喘，然后小时候我妈也不知道他有气喘。那就应该的，你妈妈不知道对不对？你妈是自己讲。小朋友不是会有一个自己的被子，然后那个被子就都不给洗嘛，然后每天抱那一床，那你知道那个抱久了，你一定会有一些尘螨啊什么的，然后他就到晚上他都会咳，那我妈想说奇怪，明明也都有盖被子，然后也没有不舒服，他上去看医生也没有感冒，怎么会这样就这样一直咳？然后他有一次是半夜，他呼吸就变得很急促，他会有那种咻咻的声音，然后送去，对，他就这样，然后送去之后我才发现说原来他是有气喘。然后当他一开始发作的时候就很容易，比如说季节变换，早上起来可能冷空气，或者是他们还有说什么脚去踩到冰的地板，也很容易会引发那个气喘。对，然后他就有去送急诊。但是气喘在台湾来讲是很多的。气喘来讲，其实因为就像刚刚马姨讲的说，因为环境等等的变化，它的盛行率其实不只是台湾，全世界都在逐年升高。在1974年，就民国60几年的时候，那时候的普查。气喘的盛行率大概就是说100个人里面大概有1到2个人得，可是到了最近啊，90几年，民国90几年在做的普查，大概是每100个人有10个人得。其实盛行率是在上升的，所以平均来讲，说10个孩子里面可能就有1个是确定他是气喘的一层。但是的确，父母他们真的很难接受气喘2个字，所以我们要循序渐进，就说你这个有过敏的体质，对，过敏的体质，这个是过敏造成的咳嗽。什么是过敏造成咳嗽是什么？那气喘原因是什么？就是过敏。我们看一下它到底什么地方。我们先讲说它造成原因哈，最主要它的原因还是跟我们本身的基因是有关系的。基因啊？对，跟我们基因是有关系，因为你带有这样的基因里面，你对环境里面没有害的东西，你做了过度的反应了，这就叫做过敏。最容易造成我们过敏发作的气喘发作，台湾最多的还是尘螨。对。那尘螨这只小动物，它是一个无伤大雅的东西，它又不咬你，又不干嘛，对不对？可是偏偏我们的带有这样基因的人，可能对它的排泄物、粪便跟它的少量的，它对它的身体就是有了过敏的反应，然后我的这个呼吸道一直想把这样的东西给排出去，我就会用力的咳嗽。那咳嗽状况它需要什么样的状况？它需要我们肌肉，我们这个肺部里面它外围这个肌肉层，我们要收缩，收缩之后把这异物排出来。所以它初期反应的过程之中，初期的这个反应气喘反应的时候，我们就是会有这个肌肉挛缩的效果，然后我们的分泌物量会增加。那我们的黏膜因为过敏的反应，它一个过敏的反应反复，它黏膜层会变厚。因为它这是因为我们一些过敏的一些疾病造成它黏膜的增厚。可如果长时间的结果，如果说你过敏你的气喘不去控制好，你总是长期让你的肌肉在这种过度训练，就你要训练你全身肌肉都可以，你不要训练你肺部里面的肌肉，就是你的肌肉层过度肥厚。它就压缩到了我们的气管的这个宽度了，我们气道会变狭窄，就变成说我吸气进来，我要吐气换气的时候，我的气道阻塞，我吐不出去，就造成这种咻咻的声音了，这样的产生。那我想请教一下，因为我有一个好朋友，他也有气喘，是那个屈文先生，但是他后来就是说他持续在跑步。
那他这个气喘就改善。那有时候运动跟游泳是不是会比较？其实因为气喘发生有很多，除了说我们跟基因本身有很大的关系，可是也有一些情绪啊，然后一些环境压力等等。那的确运动游泳，它是一个训练我们肺部功能一个很好的一个状况，所以它会让我们的肺活量的状况会增加。然后身体其实在运动，我们有很多不可解释，它释放出来这一些快乐的因子等等，那你的压力的解除，的确也都会缓解我们气喘发作。但气喘是这样子，孩子里面就是他不一定有的在长大之后，他有骨质会慢慢变。是每一个人都靠运动就可以改正吗？不见得。像我弟是运动员哦，他曾经就是一跑步就昏倒了，就是因为就是他从生出来3个月到4岁，就是气喘严重，就是像我这种，我妈听了4年，她听得很难过，然后去各大台大什么医院，各大医院台北市的医院都看了，就没办法都没事，然后他就随便看到一间诊所去看。然后看了就是说，就随便配个药，它就好了。小时候的在4岁就好转的几率不多，通常都是青春期之后。但大概1/3的几率，就是有3条路，有1/3的人会变好，有1/3的状况就持平。但的确有1/3的人，他是用尽方法，很多状况他还是越变越糟。如果换个环境会不会好？换环境可以让气喘好转吗？更多气喘问题，广告后告诉你。气喘患者抽烟好忙碌。他就是很常会用这个喷剂，因为他有抽烟的习惯。那你在气喘人是千万不能抽烟的嘛？他就会忍不住一抽烟之后，他气喘一收住，他就赶快喷那个扩大剂，然后吓到我。尽量不要跟他联络。状况它还是越变越糟。如果换个环境会不会好？有很多人会，听说过很多人在台湾有气喘，那到了比较干的国家就不会。对，没有错，因为台湾的湿度很高，平均如果说在世界的时候，85%以上湿度常见。它这样的让台湾非常的温暖，所以那种30度以上温度也常有。所以台湾在这种温暖潮湿季节状况之下，它很适合尘螨的生长繁殖，所以非常容易。那你有可能换个环境之后就会比较好，但也有可能换的环境更严重的，因为有些人是花粉症的，他对花粉过敏。对，日本很严重，我们的国民病啊，因为你们的都有过敏体质，但是最近好很多了。那我们日本的话，我妈妈也很严重，那他们3月4月的时候会很难过，因为生木会那个对开，然后妈妈就差不多现在2月的时候就去打针，就是抗过敏的，这样的话1年可以过得比较轻松，不然的话流泪啊、鼻涕啊、耳朵痒啊、气喘啊什么都会出来。那为什么气喘大部分都在晚上？第一个原因我们刚刚讲到尘螨嘛，那尘螨它吃什么过活？它吃我们身体的皮屑，那你的皮屑最多，我们每天在那张床上打滚，我们的棉被、我们的床上最多这样的皮屑了，所以我们床上大概是含尘螨量会是最高的，所以你常常说白天没症状，回到房间躺上去床上就开始有点不舒服了。第二个是因为半夜的时候，我们身体里面的副交感神经就是很活跃在发作，在活动，是因为我们内分泌的关系，所以在这样状况之下，我们的副交感神经它是会让我们会咳嗽的。那再加上入夜有时候温度的变化比较大一点的时候，就有可能造成我们半夜的时候更严重。OK，好的，今天呢我们要示范一个叫做西洋七大法，这是中医的啊，来请看。好的，各位，西洋七大法，这是什么东西啊？这个是我们39贴的药丸。39贴。对，看起来那个夏天的时候它叫30贴，可能大家比较熟悉。30贴那就对。这个疗程多久？通常是3年，然后每年的夏天跟冬天都来贴，然后一次贴是贴3次，可是因为古代人他们是贴到皮肤起水泡，因为
皮肤吸收不见得每个人都很好。对，可是因为现在我们当然就是不要做到这样，就多贴几次就好。来，我们麻烦那个最壮的。最壮的来啊！最壮来。主要挑选的穴道。要不要脱掉？上衣式。上衣。那打一下，做一下，背面，我知道了。背面，衣服拉起来就好。衣服拉起来的，那我来。那好大哦，这样子。我们第一个选的穴道啊，这个是大椎，就最凸起来这一颗，我的下面这个叫大椎穴。我们选大椎穴旁边2个穴道叫定喘，就是平定那个喘气的状况。定喘。所以这个在那个比如说冬天气喘已经发作的时候，也可以用这个地方热敷。哦。这个有些人会觉得。刚贴的时候会凉凉的，但是后来会越来越热。不要很刺很辣的时候就可以吃掉。还是觉得还是要6个钟，4到6个钟头。但是皮肤比较敏感的人可能要早一点，就是怕起水泡。刚刚是定喘嘛，那再来我们会选风门，风门大概就是大概在第2椎到第3椎中间的凹陷往外面，大概1.5寸，就是大概3公分的地方。对，这边。就凉凉的。凉凉的。对。风门穴其实就是风进出的门户，那所以这边也是一样可以热敷，所以廖医师贴的部位都可以平常气喘发作的时候热敷。对，因为这个药本身它就是热性的药，然后所以说西洋气大法，我们冬天的时候啊，其实是要驱寒，然后夏天的时候的确是借由再来选的穴道，这个是肺腧，那也有人念肺俞。就是俞国华那个俞，对，那其实它是肺的枢纽。夏天的时候啊，我们之所以为什么夏天也要贴，夏天明明都没有发作嘛，不是讲吗？夏天是冬天的病，冬天是夏天的病。对，因为夏天的时候外界阳气比较盛，这些药啊，如果说我们平常吃、平常贴，可能不会进到身体那么深处的地方，然后趁夏天外界阳气很够的时候，再我们贴的是肾腧。然后大约在这个位置，因为气喘，我们刚刚有讲到说这个跟遗传很有关系嘛，跟体质也很有关系，然后所以很多其实都已经有肾气虚寒的问题，所以这边也要贴。他是要贴啊，这一盘都贴完了。对，今天他太太不在台湾，他要贴。对啊，今天才刚出国而已。然后我们还有一颗是在正面。发功了，正面。正面不是支架吗？正面贴哪里？哦，这点大个的锁骨比较看不到。骨架关系，在锁骨的正中间这边有个凹，这个穴道叫天突。那这个穴道在气喘或者是咳嗽的时候都可以热敷按摩，都很有效，所以是贴在这个凹窝的地方。所以还是摸得到嘛。所以贴这样子蛮有型的，这样子。带动一股流行吗？下次项链直接换一颗那个热敷包在这里。好，对，就是这样子。好，上就是西洋气大法。对，西洋气大法。充满阳气。我们刚刚讲的这些穴道啊，在气喘发作的时候，基本上都可以热敷。急救的话，尤其是上面的，我们刚刚背上面的腰那个，可能效果比较不会那么快。然后再来一个就是膻中穴，膻中穴在哪里？直接要出来示范嘛，在我们先听在哪里？在两乳的正中间。那好，欢迎。示范一下，就是看他在哪里呢？它其实是念膻中，然后所以膻中它是在膻胸露背的时候的人体的这种。那我们膻胸露背。我等下不是手会被放下来吗？所以那个男生如果没有女生如果没有胸部下垂的啊，基本上就是2个乳头的正中间，所以大概在这里。听告诉我们，他2个乳头在哪里？我大概这个位置。大概这个位置，那热敷，所以你的手指头如果冰冰的，人冬天手指冰的呢很厉害，不要用手指头捂上去，等一下气喘的更厉害。对，就是。如果用热毛巾呢？热毛巾可以，或者是热敷包敷着会比较舒服。对。要按多久啊？其实可以按很热敷，你就一直贴着。那按多久？我们在
概用拇指，然后再每6秒钟压一次，这边刚好在然后放开。地方吗？对，上面有胸骨，所以那边压去会痛，它不要压到 OK 嘛，轻轻的就好。不要太暴力，压拖进去。哦，这个位置大家学到了，好，谢谢志佳哈。接下来告诉你，这个事情要注意听。我们常常看到气管会气管扩张器，对啊，其实那个东西哦，就有点像那种喷鼻子的那种一样，那种用久了不好。也不是用久不好，其实我们现在气喘在使用的药有2种，一种就是急救用的，它单纯的支气管扩张剂，对，另外一种是控制用的，它里面可能还有微量的一些类固醇，稳定我们，避免我们的气喘不要发作起来。对，但是我们现在就其实很多父母就是他愿意帮他带这个支气管扩张剂，当他带在身边，可是他不愿意去帮他好好的把气管控制住，他觉得有带这个我就安了。好，其实这是一点错误的观念。第一个气喘你首重的还是第一个环境，环境只要我们远离过敏源，环境清洁这些就好。台湾比较容易过敏的，第一个尘螨，第二个蟑螂，霉菌，其实它这都跟环境清洁，它动物的毛发，都跟我们环境清洁很有关系。再就是希望大家都家中的环境的湿度能够维持在超60%到60%之间，这是最舒适的。好，然后它温度在24到28之间，太热也不舒服，太冷像前阵子这个寒流来的时候，其实对他们的气管就是一个很大的伤害。然后再当然是药物的平常的控制是很重要，要不然大家以为说我带着这个我就安了，可这个其实还是有使用上面的一些限制。气管扩张剂的使用限制是什么？广告后告诉你。其实还是有使用上面的一些限制，就是说，如果说有没有说吸了这个缓解不下来的，有，真的有，因为所以你还是要注意，第一个有气喘建议都不要独居了，因为有时候你真的喘不过气来的时候，你是需要送医的。你喷了这个，一般来讲我们会评估15到20分钟，你还是觉得很喘，还是再这样用的话，我们会再使用第2次。那在你使用第2次的时候，其实你就要准备可能要送医院了。如果到第3次你压不下来，是一定要到医院做氧气的一些治疗，再给这些吸入的药物跟打针。像我的朋友，他就是很常会用这个喷剂，可是他又有抽烟的习惯。那你知道气喘人是千万不能抽烟的嘛？他就会忍不住一抽烟之后，然后气喘一收缩，他就赶快喷那个扩张剂。那不是恶性循环？然后呢，就看到他烟点好之后，他就把那扩张剂拿在手上，就在准备他这样子，他就硬要抽2口，然后好诡异的人呀！一收缩，好诡异，然后吓到我们，因为你知道抽烟就是一种放松嘛，对有些人。像是我们应该就尽量不要跟他联络，因为万一出事了，我们就变关系人了。像实际上那个朋友这样子滥用的话，会产生抗药性。刚开始喷很有效，他再多喷个一段时间，他会没有效。所以他一天都要喷好几次。基本上跟你讲说，长时间都不控制，你已经把你肺部的肌肉训练的非常的强壮的时候，它一旦挛缩起来，它的空间肾、气道是很小的。他已经太壮了。对，你们太壮了，这个没有用。我刚演气管，大家看出来了，演气。好的，接下来我们要这个抗气喘的药单。好。这叫生姜桂枝羊肉汤。生姜。什么是桂枝？桂枝我们一般有听过肉桂嘛？对，肉桂，那它是比较小枝的，你看它的皮只有这样一点点，所以它没办法把皮刮下来做香料，就整枝拿来用。那这个是可以温经，可以活络我们身体的。那为什么要配羊肉呢？羊肉是属于温补的药，温补的肉类。那所以如果怕吃觉得有羊骚味的话，用其他的，用鸡肉还 OK，不要用鸭肉，可以用鸡肉取代。牛肉也可以。OK。对。猪呢？你要帮大家问清楚啊，万一。猪还 OK， 猪还 OK， 对。姜母鸭。姜母鸭。对，但是姜母鸭是因为它为了要治那个姜母太辣。对，因为这个是热的。对。那这个也是热的。那但是因为气喘的人其实就是身体里面有寒痰浮在身体里面，所以要吃温的东西驱寒感。然后就这样子，大概的剂量是。
大概其实一天喝2碗就够了。这肉要吃吗？肉要吃啊，肉要吃，肉是温的。但是有一点点感冒的人也可以，不适合，对感冒的人都不能。刚刚本来想跟大家分享，我有一次有一点点小咳嗽，我就是大家一起去吃个羊肉补一下，我回来咳到个不行，还有点病毒，过头，细菌那边也补到。对，细菌也撞起来了。对，我觉得很微妙，意思说市售的羊肉炉可不可以？羊肉炉。市售羊肉炉，因为大部分里面都会放桂枝，所以其实有点接近。是。然后，但是羊肉炉一般没有姜，对，然后它不需要放盐，看个人了。千万不要倒酱油。好香啊，很好喝的。就是说，我们现在把羊肉准备好了，然后这个材料准备好。首先我们是倒入热，就是1公升的水，1公升的清水大概用5片姜母。然后用3钱的桂枝，然后这样子肉大概外面市售的那种1盒羊肉片这样就够了。我们需要先把姜母跟这个桂枝先煮，要先煮，这个就先用冷水开始煮，然后煮到火滚的时候换切小火再煮15分钟，是要把它药效再煮出来一点。对，那这时候可以把这些东西捞掉，然后放羊肉下去，对，放羊肉就捞掉。刚才我们讲的是3人份的分量，其实你也可以1个人吃。因为这个东西它不是它吃了以后也不会有害处嘛。对。对，除了感冒的时候，对，生病的时候不要吃。生病对，就是有时候跟你补错了哈。像比如说像前一阵子寒流来啊，就可以煮这个来也可以嘛，对，在家里嘛，对不对？好，这就是我们的生姜桂枝羊肉汤。当然有够在家里煮一煮，然后但是呢注意哈，就是对于呼吸道的疾病啊，千万不要掉以轻心。真正最好的方法，就是到医院看医生，好不好？不要乱服成药。所有的疾病都是早发现早治疗就会早好，好不好？但是呢，还是要祝大家都有一个健康快乐的一天，好吧？谢谢大家。